我们看到关税这个关税战川普对全世界发动的这个无差别的攻击，现在呢，他点名100个小国他说这些国家他课征的关税将超过10%一点点，可是到底哪一些小型的国家呢？现在不知道有没有包括台湾，怎样通通都不知道，包括政府谈判的进度也不知道。那川普有说啦因为他跟印尼这边的这个关税的协调，现在看起来有一个完整的架构出来了，印尼将支付19%的关税，然后呢这加上购买50架的波音飞机这也是一大笔钱因为50架波音飞机呢，价值大概是150亿美元还有呢一些能源啦大概45亿美元的这个美国农产品50架波音飞机以及150亿美元的能源，还有45亿的美国农产品这个通通都要加起来，所以印尼也付出了一个蛮大的代价，而且还要再加上19%的关税大概是这样子，所以我们也可以算一算台湾得要付出什么样的一个项目。赖总统在这个时间点传出来，8月份下个月要出访南美洲的友邦，重点在这里过境美国台美国安团队在接洽中。那我们现在所得到的讯息是会访问我们中南美洲的友邦，包括巴拉圭、瓜地马拉还有贝里斯那过境美国这才是重点2个地方，去程到纽约，回来过境达拉斯，在德州那当然如果说这一切成型的话，是赖总统第一次以总统的身份踏上美国的土地，那意义当然很重大。可是现在到底这个有没有可能也要大规模的在赖总统过境美国的时候，说是要答应采购美国的客机呢？波音因为美国是生产波音飞机，那联合报是这样报道说那会由华航的专机来执行这一次的整个这个任务。那发言人郭雅慧是这样讲现在没有相关的说明如果时机成熟或是确定有安排，会跟大家来报告所以这个行程到底是真是假，我们现在还不清楚。而另外呢这个印尼我们刚刚讲了嘛，印尼要买波音飞机，那我们呢美国国务院是这样讲，他说如果总统出访行程中过境美国的话美国会依照过去的惯例并且完全符合美方一贯的政策。而中国大陆当然因为一定会有反应嘛，中国大陆就提出来3个反对。那现在有一点敏感的状况在哪里呢？因为川习会，我们前一阵子不是一直有为大家来报道吗？美国总统川普会跟习近平这个见面，那有没有可能这个赖总统过境，那这个取消？中间会有很多筹码跟交换，只是我们不知道美中台这3方到底是怎么来运作的。而另外我们看到中国的跟欧盟的部分那跟中国谈判大家知道因为川普又 delay 了一个时间嘛，那 deadline 应该是到8月12号就是这个时间点应该到8月12号截止。可是贝森特讲了，他说哎呀这个8月12号不是问题啊，大家不用担心截止日期因为现在态势良好，中美之间谈判所以会在未来几周内会谈，所以不用拘泥在8月12号，感觉美国超级有弹性的啦。可是呢我们看到呢最近有一个讯息有一个迹象波音公司罕见的在同一天向中国大陆3家航空公司交付3架的737-8 MAX 飞机，波音飞机。因为前一阵子两边谈得不好的时候，中国这边是拒收美国的波音客机耶甚至是 delay， 所以现在是不是就是一个好的一个 sign 他们两个国家谈得不错那这意味着6月初恢复出货以来，交付飞机总数已经达到了13架。而另外欧盟的部分，因为美国跟他们课了30%的高关税，欧盟很不爽，生气所以现在呢未来他说还是会对这个 Bourbon 这个 Whisky 还有波音公司征收报复性的关税所以现在还有很多东西是未定的，还是要继续观察。来宾哥，我觉得他说这100个小国，这要看他对小国的定义到底是什么。我认为他小国定义应该是跟美国经贸往来没有那么多的，经贸的额度没有这么大。那台湾理论上来讲不应该是属于小国，因为我们光出超美国出超700多亿美金呢，所以这个应该不太可能被川普列为小国去看待。而且我觉得比较忧心的是，即使是小国，这些跟美国没什么往来的小国，
它都不是10%，而是比10%多一点点，那就表示我们恐怕很难低于15%以下，还非常困难。然后印尼这边看起来是达成了一个协议，可是我必须讲，印尼真是损失惨重。他要买50架波音客机，然后他要付150亿美元去跟美国买能源，然后要再另外花45亿美元去买农产品，而且还有一个更可怕，他要开放所有的美国产品进来零关税，市场开放。是啊，这个非常恐怖哎。以印尼这种还在发展中的国家，我觉得这对它的产业是个重击啊。那这一切是为了什么？只是为了抚平印尼跟美国之间的贸易逆差。印尼对美国贸易逆差只有193亿，我们是700多亿，我们今年上半年就500多亿，那印尼都换到这么严苛的条件，我对台湾真的很难乐观起来，因为这看起来很不妙，所以这个是非常麻烦的。那今天外交部其实也首度承认了，说并没有那么乐观。之前大家记不记得行政院都讲很乐观？都那个乐观期待啊，什么什么，看起来有进展啊。结果第一次外交部的官员次长直接讲说，并没有那么乐观。那我看情况真的不是很妙。那现在问题就在于，我很怕美方把它来一个包裹式的做法，因为所有人都知道赖清德如果关税不是给台湾非常优惠的话，他绝对不希望在7月26号以前宣布。那反过来说，如果真的给台湾很优惠的关税，一定早就宣布了。我讲实在话，怎么可能拖到现在还不宣布？因为这个时候宣布对赖清德对整个民进党是最好的嘛。所以显然那个关税至少在目前双方也在谈的那个关税对台湾不是很妙的。那我担心的是川普会不会以此跟台湾做一个交换？因为昨天突然之间传出来赖清德要去巴拉圭访问，因为这个很妙，先是巴拉圭总统先讲。他讲了之后，我们这边联合报就跟着放之后，南华早报又出来一篇说可能会有变数。那联合报的消息从哪里来？我认为是从美方那边来。那美方为什么要丢出这个消息来？我觉得美方把台湾作为跟北京谈判的筹码，就是那你什么时候要跟我川习会？如果你不跟我川习会的话，那我就让赖清德来哦。因为我们都知道，现在对北京来讲，他并没有很积极的意向想要去跟习近平谈。那我觉得他是不是川普就利用这个机会，把台湾当做一个 push 北京的筹码，就是要求北京要进行习川会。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但是我很怕他把它全部包裹在一起。那我们如果真的成功争取到7月26号之后才公布关税，那我们到底用什么东西去换？我们会不会也跟印尼一样是零关税？如果我们跟印尼一样是零关税，台湾很多产业就可能从此就垮掉了，就要外移，不然可能根本生存不下去了。所以这对台湾来讲是非常严峻的一个时刻。那我不知道赖清德政府到底怎么谈的，可是现在看起来谈的情况并不是很顺利。那反而你现在可以看到中美之间的态势确实缓解。你看贝森特的姿态越放越软，而且好像他们已经不急了，慢慢谈。因为对美国来讲，他要的是稀土。那只要中方没有大规模的开放稀土的话，就变成他一直掐住美国的喉咙。那美国恐怕也不敢对他有过多的动作，只好从旁边敲一点，这边小弄你一点，那边小弄你一点，大概只能采取这样的方式。所以中美这个关税谈判可能会拖很久，但是我们应该不会拖那么久，我们可能最迟应该也就在7月底8月初也要定，所以就看到时候他到底怎么定。那可是呢，美国因为一直他不是对一个国家开战，他是对全世界开战。如果真的像川普所说，他对剩下的100多国全部都10几%以上，这就代表美国是一个对全世界所有国家都争至少10%以上，甚至20-30%以上的国家。这个对美国的经济不会有严重的影响吗？我真的不相信。赖老师怎么看？在吉隆坡的时候这个美国的国务卿卢比奥跟王毅会谈之后，这一次很特别，没有用坦率的，就是两边没有吵起来，氛围还不错。所以卢比奥马上就跟大家说这个川普到大陆去访问的可能性很高，而且还补了一句非常有可能。然后他的意思就是说，只要中美双方都营造出好的气氛，这就成型了。那换言之，也就是说，卢比奥他把他的意识形态收起来了。
我判断是川普跟他讲，卢比奥，你把你的意识形态收起来，不要再丑中反中了，你就是给我搞定我要去北京的这件事情。那看起来这个谈的卢比奥也乖了啊，那谈的也还不错。马上就传出这个川普很有可能9月或者是10月最有可能说是10月在这个 APEC 的会议的时候，然后就到中国来访问。接着没多久，这个联合报的分支机构在美国的世界报就放出这个新闻，说赖清德要过境这个纽约达拉斯，马上自由时报就跟进了，就是采访就报道了。说这个巴拉圭的总统正式宣布赖清德要去，那这个操作的痕迹就很明显了，就是要去挑战或者是要去破坏中美之间元首的这种动作就出现了。我们的判断是这样子我的判断是这一次赖清德他的政治风险很高，而且要付出的代价可能不少。第一个，到中美洲，我们看到过去陈水扁过去的时候也花了不少个亿美元蔡英文去的时候也花了不少个亿美元都是花我们台湾人民的纳税钱。现在这个巴拉圭还有相关的国家会跟赖清德要多少钱，而且这些钱大部分都是无偿的，最后都没有还，所以我们台湾人民不知道损失多少钱，这第一个。第二个，由于要过境美国，所以这个一定会有角力。那他要动员多少美国的民主党的或是共和党的这些政治人物来去促成这个赖清德的规格绝对不要低于蔡英文，这要花多少钱？这本账我觉得应该要公开化、透明化，因为那都是我们老百姓的钱。我觉得赖清德有义务要让我们老百姓知道，你在这一次你过境美国，在美国花多少钱，在中美洲你花多少钱，你应该让我们知道。那现在的赖清德的政治风险在哪里？政治风险就是因为我们注意到美国的国务院接受台湾的媒体去询问的时候，他用邮件的方法回复，他说美国的外交政策一贯以来对于乘客或是对于过境的旅客都以安全、舒适、便利为原则。旅客所以对于美国的角度来看的话，赖清德也不过就是一个旅客。那这个旅客他到美国的规格、接待的规格，跟他能够从事的活动的空间，大家马上就会把它拿来跟蔡英文比。如果他比蔡英文低的话，那这个对赖清德来讲，他就是一个很大的风险了，因为在国内马上会引起强烈的抨击跟挑战。所以我们看看总统府突然间嘴巴闭起来了，我们来看看他之后会怎么操作。将军，其实我非常的期待这次赖清德可以顺利的过境美国去访问，而且过境美国的地点是如他们现在来讲放出来的新闻说是达拉斯或者纽约，你知道这是多大的一个外交突破在台湾困境状况如此之下可以获得过境美国这几个内陆地区达拉斯或者是纽约，我觉得是我们这个台湾外交上的一大胜利。这个赖清德加油，对我们期待但是千万不能让我们失望，万一我们一失望的话，哇，就跟赖老师所讲的一样，那个政治风险就太大了那为什么这个讯息现在是由巴拉圭主动来放，而且是8月份的事情，现在又放出这种消息，不免让我们会联想到这2天这个赖清德的民调死亡交叉是不是跟这有关？也有这一段时间我们台湾的大罢免，然后比如说对民进党来讲是非常的。平常讲状况确实是不利从彭正生副市长妻子的这个不幸的意外不幸的坠楼身亡到这次的风灾救灾引起到现在为止这个台南乡亲的民怨等等来讲，那还有大罢免的荒腔走板的一些事情，我个人是觉得说，最好是像这个国际这么大一个台湾这么大一个外交事件。那不要沦于说到时候只是一个这种短视近利的一个政治短线的一个炒作，那会不会是这样？我们拭目以待这个当然我相信后面来讲有很多角力，譬如说是这个大陆会不会激怒中国大陆，然后降低或者甚至于取消这个西川会会不会借此而取消？我觉得这都是我们台湾自己要评估的。但是我个人来讲，如果说能够顺利
这个过境美国，而且是这几个地方，达拉斯、纽约，我个人是很期待，但是很怕的是，如果到时候万一不是这样的话，那你赖清德你怎么跟国人做一个交代？你会不会反而这场豪赌下去，万一赌输的话，后续所要付的代价是怎么样？那另外我们都知道，美国来讲急于推销它的这个波音737这个 MAX 这一型的飞机，因为前一阵子来讲的话，波音太多负面的消息出来，大家对这个飞机都充满了疑问，也充满了担心，那卖的也非常不好。那我们台湾在这个时候非常勇敢为了我们这个关税能够降低，大笔的采购这个737 MAX 这型战机来救波音这家公司。可是我要试问一下这个后续的营运怎么办？当然，我们一般旅客去坐飞机，你没有选择飞机的权利。那万一波音再发生一次重大的一个空难，因为波音这几次呢，从去年到现在的这种事故看起来，好像都是自己公司里面的内部问题比较大，而不是机械飞行员操作的人为问题，或者是气象问题。比如说轮子掉下来，那绝对跟气候没有关系，跟飞行员没有关系嘛。那我觉得当然美国这时候急于这个卖这个飞机，但是我们台湾要不要在这时候？我觉得迫于政治上的无奈可能你必须要在这笔成交，那将国民所交的纳税钱置之于何地？是。不过我们来看看这一场稀土大战，现在中国大陆可以说是占尽了优势，而且他们加码它更新技术出口目录，列管锂电池，还有镓的提取技术它把这些东西都握在手里变成它一个武器所以中国加速资源武器化，抗美国的关税列管了2000种的战略矿产出口有一些比较稀有的矿产稀土等等现在已经增加到2000种了，非常的多包括军民两用的产品也一样都在他们的这个名单上面。那美国现在要出对策了，所以美国呢，他就定了一个稀土保证收购价，我用钱砸你看看有没有效。我比你中国大陆的价格高出近1倍，中国大陆用50买，我就用100买。所以呢，美国国防部现在破天荒入股稀土矿商 MP 的原料公司，然后他定了一个高价就说有2种热门的稀土支付价格高出比中国定的价格高出$110左右，就是 double 我用钱来砸。可是呢，现在专家就在质疑了，因为稀土这个东西你用高价，当然高价就有人想要去做这个生意。可是呢，你第一个有可能会推高下游行业的成本，譬如说我做电动车做各种的军武我成本变高了呀。你卖给我这个是 double 的价格，我成本一定会变高嘛。所以对汽车制造商还有客户这些都会造成压力，还有人才，因为要加工这个东西矿物可能比较好找，你可以把它开采出来，可加工这些材料，而且提纯工艺这些你要达到高纯度这些人才现在都在中国这里其他国家都不存在所以你这个很难突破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在晶片的部分。辉达已经宣布了它将恢复对中国销售 H20 的这个产品。那路透社的报道是说，多家中企火速抢订终于开放了，赶快去订吧不止辉达超微的 AI 晶片也有可能获得许可去输出到中国去那我们看到美国的商务部长说，哎呀，大家安啦，大家不用紧张啦，中国只能买到辉达的次等货，下脚料次等货，所以不用担心那黄仁勋呢他经常在给这个川普或者是美国人做一些建议他说，哎呦，拜托你们应该要借力使力，不要这样子一昧着闷着头的对干。什么意思他接受一个采访的时候他说，美国如果想要在 AI 领域取得优势你去封锁它的技术这不是最聪明的做法，你应该要想办法吸引中国的人才，人才才是王道光是在中国从事该技术开发的开发者就超过50%，就在这个领域大概有1半的人才是在中国，所以你要把人才吸过来这才是王道。那另外我们看到呢，黄仁勋又到中国大陆去了他这一次这个加码有人说这是在讨好吗跪舔吗还是在示好？他穿上这个唐装，过去大家都看他穿皮衣可是他还讲中文，大家来听听看他是讲中文。来，黄仁勋其实一般的时候在台湾演讲他也是用英文，大家应该知道这次他在中国大陆
导播是不是可以让我们听一段他讲中文？也很热烈，充分体现了中国对创新的气息。大家可以听得到黄仁勋非常认真的一个字一个字看着手稿来念出来一些他不是很熟悉的中文字。的的确确，因为他在美国这个长时间待在那儿受美国的教育，所以他的中文可能一般的对话还可以，可是像这样的演讲其实是很不行的。可是他为了展现他的诚意你看到他脱下了皮衣，穿上了唐装，甚至这个卷起舌头，一个字一个字用中文演讲展现最大的诚意。而另外呢，各国也专注中国市场，你看到澳洲总理跟习近平见了面，两个人握握手。艾班尼斯呼吁通过对话来协调中澳长期受限的关系。而另外传出梅尔兹这是德国的总理，10月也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了。来请教赖老师，时间对于中国大陆跟美国来说是最关键的战略了为什么？因为双方都在争取速度因为谁先破了这个门槛，谁就赢了这场科技战因为这场科技战已经打到最后的关头了彼此之间都有卡住对方这个喉咙的这个武器。中国大陆有稀土的技术美国有晶片的这个技术，都卡住对方。那现在的情况就是说中国的这个稀土，它的管制就跟美国的晶片的管制的规格已经一致了。例如说，对于人才的管制，对于机器设备，对于专利技术，它的管制都已经建立起来了。然后它对于稀土的种类的品管也都建立起来了。那现在美国要获得稀土的人才很困难，因为这些人才都跟美国都跟台湾一样，都被列为国家安全、影响国家安全、国家重大利益的人才，他们不能够随便的被聘到哪对方去就好像台湾、美国不能聘到大陆，大陆不能聘到美国是一样的。所以美国就很难找到这些人，也很难找到这些技术，很难找到这些机器设备，因为机器设备都掌握在中国的手中。一般估计美国落后至少5到10年，一般客观的估计是10年。可是问题是10年后美国能不能突破，这个就要看美国在这个地方投资的力道大不大，强不强。那当然他现在是用1倍的钱构成不了吸引力，因为稀土的种类太多而且它的成分要提炼到非常的纯度很高的话，那基本上它的耗费的能量要很大。所以环境的问题啦，设备的问题啦，人才的各方面，美国的资金也不够，而且你用政府的力量去帮助私人企业，私人企业目前来讲没有成群，中国大陆是已经成群了，而且大陆在学校里面有37所大专院校有这个稀土的科系，美国一个都没有，所以美国要追，坦白说可能要非常的用力了，这个力道我观察还不够。那另外在中国这个部分被卡住是什么？晶片包括光刻机，其实美国也没有能力生产制造光刻机，但是他却有能力去告诉荷兰不准卖。美国也没有能力制造这个先进制程的晶片，可是他却有能力告诉台积电不准卖。这个就是美国跟一般国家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他自己不行，可他有本事告诉你不准给我卖，不准给我卖，不准给我卖。好，那我们就对中国大陆来讲的话，等于是大陆可能在未来会是全世界唯一一个国家，这个国家是在半导体方面是全方位的。也就是说，它不但有自己的光刻机，有自己的这个半导体的生产制造的设备，有自己的原料，然后有自己的技术，有自己的软件，它很有可能未来中国大陆是全部都有，而不像美国分散在各个地方去。那所以这是一场较量。那对于这个黄仁勋来看的话，黄仁勋没错嘛，对，黄仁勋，黄仁勋他转头一看，他认为中国大陆的华为就贴在他脑后面而已，就贴得很近。那他现在还领先，可是他知道他贴在后面，他只要在先进制程这个地方突破了，例如说 H20，那在华为里面910
，910C 就是 H20，规格还更高一点，910D 就是 H100，所以但是问题就在于华为没有先进制程，所以它是用重叠的方式。是。可是如果中国大陆一旦做出，例如说2奈米、3奈米的先进制程的话，那这个问题就解决了。黄仁勋，你说他压力大不大？是，所以你看他到中国大陆去对啊了，还穿唐装，还用中文演讲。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现在稀土跟晶片战打得如火如荼。美方当然知道自己的要害现在被中国大陆抓住，那中方也知道自己抓住美国的要害，所以中方现在当然，他过去可能对这一块，他有管制，但是管制的没有这么仔细。你看他最近这段时间是快速的在加强，把每一项都给你分门别类，然后一个一个都管制，然后评估它到底对你影响多大，它能够输出多少给你，然后你会拿到什么用途，它全部都给你管制起来，这样它才好把它整个就把它武器化。那美方当然也深知自己被抓到这个把柄之后，就想说，那我就来投资嘛，我就来投资，我就来建。可是第一个，他投资的这 MP 公司哦，他做磁铁，所以你就算他大力投资，而且在几年之内获取成功，也不过就是在磁铁这一块，可能美国慢慢可以供应自己。可是稀土可不只包括磁铁，它包括一大堆东西，那很多东西没有就是没有。那美国现在最糟糕的就是什么？第一个，它完全没有这一类的公司；第二个，它没有这一类的人才；那第三个，比没有人才还糟的是，它相关的法令其实全部都不配合，因为稀土会有高污染的这些东西风险，这个相关的环保法令，除非川普一狠心把美国所有的环保法令废止，那这个事情就大条。不可能吧？对，因为这会牵涉到一大堆产业。对啊，对啊，所以这个恐怕会在国内兴起非常严重的对立。所以这个对美国来讲是非常困难。美国早在10几20年前就知道稀土这一块很可能会被中国大陆抓去。那为什么10几20年来都几乎没有动作，反而对中国大陆依赖越来越多？就是因为美国自己本身的很多条件根本就不适合。那现在以目前美国初期，它只不过投入几亿美金，他就想要建这个产业，那还远得很呢。你不投入个几百上千亿美金，不会慢慢看出成果的啦。所以我觉得现在表示美国还没有下定真正的决心去做，只是想要应急而已。那至于说晶片这个东西，虽然这个他讲的说啊，这个是次等货第4级的，没什么了不得。那我就问啊，如果真的像卢森尼克讲的是这么次等的东西，你当初干嘛进？你就给他就好了，美国人又可以赚钱，中国又不会因此成长。所以其实你是不得已的嘛，也就是即使是 H20，你本来也不想给他，只是你迫于无奈，你不得不给他。那中国大陆的企业为什么马上抢购？因为现在他们自己的产能还是不足。但是刚刚赖老师也讲了，他们其实已经有相当的晶片了。那等到人家产能一上来，他搞不好 H20也不要。好，我们赶紧进下广告。好，黄仁勋登陆哦，他秀中文，穿唐装，有些人有意见哦，将军。我跟你讲，秀中文、穿唐装，就代表要跟中国来讲拉近关系。那为了什么？因为他毕竟是生意人嘛，就是希望以后来讲，他今天演讲的内容我看了他哪几家公司他指明讲了。我譬如说，我这边讲腾讯、微信、阿里巴巴、淘宝、这个日夜跳动，还有抖音。他全部每个都列出来，而且他说有150万个中国大陆150万人利用 NVIDIA 的平台在从事开发或者是这个研究或者是创业，有150万人，所以这么庞大一个市场，他当然要拉近关系嘛。就跟赖老师刚刚讲的，如果他不拉近这种关系，很快的可能会被华为所超越。那穿唐装这个用中文讲，其实我个人也有过这种经验，因为有一年我到澎湖去当旅长，为了拉近跟地方老百姓的这种建立居民之间关系，他们邀请我去参加他们乡民大会，我就用台语致辞，全程用台语致辞。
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资深媒体人夏汉斌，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另外是我们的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钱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你还记得吗？赖总统在竞选的时候，他曾经描述他小时候住在万里，台风来的时候，他们家的屋顶就被吹走。他那时候非常有感情，还哭了呢。那现在呢？一个甲子之后，60年之后，我们台湾面对台风、面对天灾，比他当年小时候更惨呐、我觉得赖总统现在才该哭哦。我们看到灾民只能苦中作乐，模仿当时赖总统那一段非常动人的谈话，来看看。风台啊来，厝尾顶是会飞起的呢。风台了。你是在考哦？所以风台若来，厝尾顶是会吹去呢。风台了后，加油！好，灾民就是这样子模仿因为他们也不知道该怎么表达他们现在的痛苦哦，像是这个中年的大哥，他可能还可以模仿，有一些年纪更大的人，真的是连生命都没有了。我们再来看看呢，包括有一些志工或者义工，想要到灾区去尽一份心力，载了满车热腾腾的粥就稀饭，想要送给灾民，结果嘞被挡下。我们看到这个讯息是发生在这个我们看到 Facebook 上面有人写的，他说我昨天煮热粥，带水跟干粮要去送物资。重点是载过去之后呢，警察他就问警察说，我们可以在哪边把物资卸下来呢？警察问我什么单位的，我说没有啦，我这是私人的，我个人要捐的。警察说他没办法哦，那没有办法因为总统要来。可是我煮粥呢，车上还有100来箱的水呢，粥会冷掉呢。总统说没办法就没办法，总统没来啊，你别再鬼啊，2点钟之后再过去，所以傻眼呢。2手空空来的人，跟要送2车物资的人，灾区到底需要谁？用膝盖想也知道，总统是2手空空的来呢。观众朋友，我们再来看看，包括民众党跑去台南拍影片，因为我们传统媒体其实报道的非常少嘛，民众党去拍，结果郭国文说，有灾民来跟我反映赶快把影片下架啦，因为很心疼灾民在这种时刻还成为民众党政治攻击的工具。那有灾民就讲说因为我爸爸在这个民众党的访问影片里面有讲水淹到胸口，可是被扭曲了，扭曲成什么？淹到脖子胸口在这里，脖子在这里，都是淹胸口跟脖子这有差啦。可是这样算扭曲吗？淹到胸口就不严重吗？很严重呢。好，我们现在再来看看，包括这个赖总统有说嘛，说这个军人救灾的时候不能到民宅去。可是去年有人翻出来，去年2024年凯米台风那个时候呢，中部灾情严重，所以赖总统在第一时间有下令调整汉光40号演习，让国军能够配合地方政府投入救灾工作。这个明明就是有潜力啊！这次汉光41号为什么不能调整？赖总统说不能所有的事情都靠国军，可是我们根据国军灾害防治法的灾害防救法上面有讲，重大灾害国军应该主动派遣兵力来协助那前提是不影响国军战备，不破坏国军指挥系统，不逾越国军的支援能力范围。所以中国时报就有一篇评论，他就讲说这个汉光41号演习这次不是没剧本吗？而且是要针对城镇韧性演习，救灾也是非传统安全最好的演练项目而且这个天灾是突然来的，刚刚好可以纳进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演习的科目里这不是最好的一个演习的方式吗？赖政府不断对我们强调城镇韧性的重要性韧是这个韧可是你不把救灾视为演习的一环，那不就是虚有其表吗？你是空喊的嘛那也有人在呼喊
这个黑熊学院。因为黑熊学院也有很多所谓的城市韧性这样子的防灾啊这样的科目，而且你要花钱，你要缴钱才能去做这个相关的上课哦。那我们就来看看黑熊是怎么回应的。他说：“我们现在没有去，因为有人叫他们出来一起救灾。”他说：“核心使命是提升民众自助能力与灾前准备意识哦，在灾害发生的最需黄金时间哦，如何哦，仰赖的是每一位公民的知识与准备。”所以他的回应意思好像就说，这个是让你们有一个这个所谓的自助能力，那还是锁在自助就是叫你自己爬屋顶啦叫你自己这个自立自强，大概是这样的意思。那我们来看呢，台电员工当然他们非常辛苦在第一线抢修，可是呢真的很遗憾呐，有抢修的一名36岁的台电员工触电，现在命危，而且情况据说很不乐观。我们看到赖总统已经去探视他了，在床边替他打气希望他加油，大家都希望他赶快好起来。可是这一位台电员工的爸爸就去问台电董座说，为什么他在抢修这个电高压电呢？你还要给他通电，怎么回事？6000伏特的高压电，你没有把它断电呢？怎么会这样？你是害死他来，彬哥，我觉得也不用去怪这个灾民在那边苦中作乐，不然的话，我家屋顶被吹没了，那我现在也不知道这些相关的救援物资或是什么时候能够把这个屋顶修好，因为现在也缺工，也缺原材料。那灾民能够自娱于人一下，我觉得，那不然要怎么样？这一次灾情延宕这么多天，很多灾民都在苦中作乐。我现在很担心什么？你知道？我很担心那些青鸟黑熊又跑去出征他们。我很担心这件事，因为这几天只要去报灾情的啦，或是讲哪里那个情况不好马上就有人在出征了，甚至会被检举对，甚至有人说要用国安法办理。台湾什么时候变成这样的一个社会？请注意，我们已经在21世纪。赖总统小的时候是什么时候？那个是60年前的事一甲子前的事情经过了一甲子，台湾的人还在捡屋你不觉得很可悲吗？这表示我们这60年，我们根本没有进步嘛。那我们到底出了什么状况？理论上来讲，台湾是一个多地震多台风的地方，我们应付台风的经验应该要比世界各国都丰富才对那为什么这一次救灾还出这么多问题？所以有很多值得检讨的地方，是不是因为赖清德那个蔡英文执政的时候太多年没台风来，很多东西我们生疏了 ，SOP 忘记了。不然的话，你要知道这次被吹掉了7000多个屋顶。你以为帆布盖上去就有用吗？接下来谁来帮他们修屋顶？谁来补强工呢？相关工程队有出发吗？然后这些铁工焊工有人去帮他找吗？这谁来调度？看起来我们都没听到这些消息那我必须讲，有民众很热心，他送粥什么东西灾区物资去是很好。那我觉得警察也没有什么错了，总统来嘛，我总要管制嘛，为了安全嘛。他有任务在身，他也不能让你进去，他让你进去。他也会被上面长官责骂，甚至会出现维安的问题。因为我讲真的啦，他也不知道你的真实身份是什么，到时候万一出了什么维安问题，他也很麻烦。但是重点就是，为什么灾民会觉得总统是两手空空而去？总统不应该是两手空空而去。所以看灾不是去看你们这边灾情很严重就走，不是这样。你去你要告诉人家，接下来物资什么时候会到，救援什么时候会到，什么时候可以复原。什么时候可以让大家回到正常生活？总统去不是要做这个吗？不是去看看而已，不是吗？所以我现在就要问总统那7000多个屋顶什么时候可以帮人家修好？那所有的水电什么时候会通？现在据说还有几百1000户还没通。对，所以什么时候会通你要给人家一个保证，一个交代然后林俊宪，你说这个灾民这个东西，你说民众党拍这是政治操作。郭国文，对，郭国文，拍谁？那你们自己在那边发那个互相担挡、遮住对方脸的那个照片，那算不算政治操作？我们就不讲。我不知道哪个灾民会觉得我只有淹到胸口，我没有淹到脖子，你们不能污蔑我。扭曲，会有人在乎这个东西吗？他说那是扭曲。所以，难道这个灾民会认为说，下次我家只有淹30公分，没有淹到50公分，我不要补偿？你觉得会有这种事吗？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这个东西非常奇怪。
你确定这真的是灾民的心声，还是你郭国文的心声，还是民进党的牺牲？我不太相信有灾民会在乎这些事情。我淹到脖子跟淹到胸膛差别到底在什么地方？都是在淹下去我就要没命了，就是这样子而已。所以我真的觉得这非常诡异哦。那老实讲，现在是在害光演习没有错，但是你自己也讲啊，救灾也是演习的一部分啊。那你随时把部队变更去救灾，难道不行吗？这不是也是考验部队灵活调度、考验他的韧性的时刻吗？为什么不去这样做？我告诉大家为什么？因为美国爸爸在，因为美国爸爸这次派了很多人来看了，因为有美国人在看，所以我们不能动。我也不知道美国人是有多大哦，因为有美国人在，我们连灾都不能救。台湾什么时候变成这样子？我们就只是专门做表面功夫给人家看的一个地方了嘛？拜托，接下来台风可能又要来了。这2天到处都在大雨，灾民的生活怎么办？拜托总统，拜托内政部，刘世芳我到现在没看到人呢，左荣泰到昨天才去，你们拜托想出一点可行的办法。来将军，我这边给各位看2张照片哈，这个青鸟你们真的是，我觉得连我这个老头哈，你们都不如我。我当年我退伍了，我已经脱下钢盔以后，我换上斗笠去当志工，就在台南那边帮他们救灾哈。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当年我在那边地区这个换上斗笠去救灾的相片哈。这个那时候退伍了，已经退伍了。我说我脱下钢盔以后换上斗笠，我就去当志工。那2018年因为巴掌溪溃堤，然后造成这个就是现在这个地区盐水，这个北边是嘉义的义族那边淹水，因为我去那边，所以我自己亲身了解到灾民到底有多辛苦。你不要说淹到胸口，你这种话我跟你讲。水只要淹到膝盖，你就跑不掉了。对，不信你在膝盖里面，水到膝盖，你到游泳池去走走看，你根本就走不动路。再加上如果说水已经到膝盖，那个当年的那些我去的时候，那些老百姓是怎么样？是他们家冰箱这几个老先生老太太，如果说没有人帮助，他冰箱想要移到桌子上，不要泡水，那当到胸口来讲的话，大概家里面的家具全部都泡烂掉，那必须要靠我们帮他去把东西搬出来。那我第二个我要讲，以前来讲军中要不要救灾，我跟各位说，我实际上没一个经验。我那时候当这个联兵旅旅长的时候，有一年就是台风已经有发陆上台风警报了，那时候总长是汤耀明先生当总长，直接打电话，他一个总长直接打电话到我一个小基层的一个部队指挥官，李准贼，我告诉你，你要是比记者晚到，我就把你拔掉。我跟你讲，他知道说记者一定第一个到赶到灾区第一个是记者，他要我比记者还早赶去救灾，因为这个救灾一定是争取那个最黄金的时间。就像我讲，那水淹之前你要帮这些灾民，譬如说有些老人家年纪比较大这个水淹到，我跟你讲，水淹到小腿，他轮椅根本就推不动了。然后有一些你要抢救他的财产，要协助他。那之后来讲的话，我有一年也是帮忙救灾，要不要去帮人家修房子？要。以前一个旅来讲的话，我们平常讲那个年代我那个年代，阿兵哥专长是很多了，有木工的，有电工的，大概各种专。你可以组织，我们那时候组织一个这种各种，譬如说是这个水泥工的抢救队，或者木工抢救队那时候帮老百姓赶快把屋顶修好，不然它灾情会扩大。那现在这个台风到现在已经将近2个礼拜，为什么到现在为止这个灾情还完全看不到复原，只有民怨越来越深？我觉得只有一个原因嘛，就是国军没有去加入嘛。国军来讲，因为是最有效率的、最有这个一体化的指挥然后其实各种专长也都有。你不要以为说国军这个没有什么，其实你如果里面来讲的话，很多的专业的技工来讲也都会帮忙修车、帮忙干什么都可以做得到。那什么都不会的，去帮忙搬垃圾也是一种救灾嘛。所以那另外我认为国军来讲，你知不知道一件事？国军编制上就有救灾的机具而且还花预算去买。就像很多部队来讲，那个时候编给我们叫我们去买那个小型的怪手，还叫阿兵哥去学习怎么样开怪手，就是准备因应必要时候救灾的时候，会有人会操作这些机具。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你说今天搞到现在来讲，然后你说国军为了演习，那你这个黑熊，你们有没有组织一个？我当年去参加志工，也是我们后备军人组织的一个志工，然后跟当地政府协调哪个地方最需要人力，我们这些欧吉上对不对过去帮忙。
所以我觉得这个全民防卫韧性，你根本就在喊假话。你到底怎么样去动员一些民务力？你根本动员不了。没有错，因为像将军他有实际的一个救灾的经验哦，就完完全全体现了这一次为什么这么严重，还救灾这么缓慢的一个大原因。来，请教老师。没有错啊。赖清德去看台电的员工才36岁，这么年轻啊。那因为工作的关系，在执行勤务，他发生了这么高压电去碰触的问题。赖清德不能够只是集气，他是总统，他应该要责成经济部给我调查清楚，到底问题是发生在哪里，出问题在哪里。你要给他的家属一个交代，也要给整个社会一个交代，而且要让台电的以后的所有的员工，他在施工的时候他能够安全，他能够确保他是安全的。你不是只有集气做秀，你要做实事，因为你有权利，权力都集中在你手中。你应该叫台电公司，叫经济部，你给我查清楚，给我一个完整的报告。我要向社会，我要向当事人，我要向他的家属要做一个报告。我觉得这是一个总统你应该要做的事情，不是说在那边集气又在那边演啊。为什么我们会一直在强调演？为什么民众他们会要演一场戏？也就是说，当他们的屋顶被吹走了，他们为什么要演这场戏？因为他们觉得太讽刺了。60年前，你说你家里是矿坑，是矿工，然后你家里因为贫穷，屋顶被掀走了。60年后，你当过市长了，你也当过院长了，你今天当了总统，台湾的屋顶还是被掀走。所以这些灾民，他当然要演给你看嘛，他要演嘛，他要告诉你，我哽咽了，我很哽咽啊，60年台湾没有进步啊，我太哽咽了。你民进党执政了10几年了，你怎么给台湾搞成这个样子啊？接着我们要问了，一个灾民，他们家淹水淹到胸口来，淹到胸口来，对于他来讲，他为什么要接受采访？就是因为他想让外界知道，他想让政府知道，我们这个地方的人很苦，因为每一个人淹水淹这么高的人，大家都苦不堪言，损失惨重，所以他想要让大家知道，不然的话他不会接受采访。那这个时候你在那边计较说脖子跟胸口的问题，这代表什么？不能苦民所苦。你不知道老百姓苦在哪里，你不知道老百姓为什么要接受采访，你不知道老百姓就是要告诉你们这些当官的、当民意代表的，你要为我们苦民所苦啊！你还在那边指控说是政治操作，坦白说，这真的是完全不食人间烟火，完全不知民之苦。那凭什么当民意代表？那就干脆你不要当民意代表好了。那另外一个昨天的民调出来了，赖清德你越演，基本上你的民调越低，不到1年死亡交叉线已经出现了，然后你再演下去嘛，你再演下去，你再讲下去，你已经开始被人家已经勾成一个够狼丸。如果这种情况一直下去的话，你每出来一次，人家就骂一次。